放眼望去，成人游泳池池水一片绿油油，很难想象这是一间正在营业的游泳池。民众入场一看，真的被吓傻，直呼这是钓虾池吗？水质怎么会这样？那个大池也弄一点太旺啊！如果能够自然的降低药物的使用的话，当然自然的话是最理想的。 目前室内池正常开放，家长趁暑假结束前赶快带小朋友来游泳。不过室外池要再缓缓，业者说水井老旧，供水量少，成人池蓄水满要3到5天，没想到还没蓄满，头药整池池水就变色了。你那就是你那管头最开始干啊，哎，结果淹底大部分拢会，因为光合作用了后，你的改善方法就是用油啊，啊，但是我感觉感觉是讲自然生存化就是讲尽量哦油啊卖多发重。 草屯镇里游泳池有将近20年历史，9/21大地震后受损，地下水水质浑浊，多次停业整修，直到2014年恢复营业。没想到得标厂商年初提前解约，重新招标却乏人问津。镇公所改善水质，并将月租金从9800元降为100元。最后在7月份，以月租金2300元50元接标。业者16号才刚开幕，水质又有状况。我们会找专业的。 团队，像专业的厂商来一起来去看一下水井的问题是在哪里。在地泳池命运多舛，业者反映水井积沙影响供水，水质自然出问题。镇公所强调会找专业团队解决，尽快恢复正常营业。记者曾文祥、黄山木、李云杰南投报道。我是陈志根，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。 棚内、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